哇塞 ！Hello， 姐妹们，收到粉丝举报，听说你们想练便利店女孩了，所以今天我们就要梦回2019，你们心中的便利店女孩已上线，现在是凌晨的3点多，今天我们一起来夜探一下凌晨的便利店，看看是一种什么样的感觉。走，姐妹们，你们看我今天这身穿搭怎么样？老板你好绿啊！哎呀，你懂啥？这叫多巴胺穿搭。哇塞，到了！今天我们就来横扫这个便利店，你们的便利店女孩已回归，走！哇塞，姐妹们，今天真的是来了一个 Plus 版本的便利店啊！深夜来便利店就是有这样一个好处，根本没有人。今天你们的圣牛娜就已上线了，吃完都可以在这个便利店里面跑上一圈了，就连干饭区域都有这么大！哇塞！这回便利店了，不妥妥跟回家一样吗？先来一个篮子，开始今日份的采购。第一步当然是安排这么大的便当区啦，开买，2面加寿司加福袋拼在一起，来一个今日份的老八秘制小汉堡就给我拿走了，三明治的帕尼尼，来一个这么多三明治，来一个这个鸡蛋肉皮三明治，好多层，有照烧鸡排，还有烤五花肉便当。今天我们再来安排一个这个，真的不要太快乐，各种各样的拼盘，来一个寿司拼盘，光一个饭团就有这么多种不同的味道。今天我们再来一个成都限定。咸蛋黄脆少松松口味，一个人的快乐迷你小蛋糕，来一个，再来一个无法呼吸，你们还记得这个梗吗？来一个今日份的小饮料，宠幸哪个幸运嘉宾呢？当然是这个野菜生活啦。夏天的饮料没有冰块怎么能算完美呢？来一个这个草莓味的冰珠珠。第2趴上线了，就是零食趴，再来个篮子，沉浸式采购。好久没有这样疯狂采购了，拿，糖果也来一点。疯狂丢！你们薯片最爱吃什么味道？泡面也来囤一点。疯狂购物真的好爽啊！爽！最后再来安排点杂食。你好，帮我这个，每一样都要一个。买单啦！真的是辛苦大哥了。本来上班就够烦的，你烦不烦呐？可算买完啦，开吃。接下来我们就来变个魔术。天哪，真的太香了！今天先来一个生活仪式感，倒在杯子里面喝。哇，干杯！哇，夏天来上一杯真的太爽了。第一步，我们来吃这个大鸡腿，来一个我的独家秘制吃法，再往上面淋点这个蜂蜜。哇塞！奥尔良味道真的超级浓郁，一口下去，奥尔良的味道从口腔里炸开。这鸡皮贼入味，非常香嫩可口。这鸡腿真的太嫩了，软烂入味，鲜嫩多汁。哇塞，脱骨！再来2个大炸串，这个是椒盐鸡腿肉串，这个是名古屋炸鸡串。这个肉特别嫩，它是鸡的后腿肉。我的姐鸡哪来的后腿肉？上面是裹着鸡皮一块的。再来一份便利店的便当，哇塞，这油光光的也太香了吧！先来一个五花肉，口感嫩滑爽口，一口下去滋滋爆汁。里面还配着各种萝卜干。这肉真的太绝了，它是那种肥瘦相间的，一口下去完全不会油腻，太爽了！再来吃一个这个老八秘制小汉堡，你们快也尝一下。你们还真不客气。来一个。一口，不对，再来一点。这不随随便便一口一个。它里面那个肉是奥尔良的，外面的汉堡皮是油炸过的，超级好吃。再来一个凉面拼盘，哇塞，这真的也太精致了吧！哇，来上一口。这个凉面里面是有豆芽的，吃起来爽脆爽脆的。夏天吃起来超解腻，奶辣鲜香，而且还是冰冰凉凉的。哇，再来一个这个小寿司，给它蘸点这个红油酱。哇，我发现便利店做的寿司
真的不比外面日料店的差，米很软香，里面的蔬菜也很新鲜。最后再来尝这个乳酪蛋糕，它上面是有层蜂蜜的，给它这样切开，哇，里面好绵密啊！这个吃起来超级丝滑，满满的乳酪香，吃起来口感完全不像蛋糕，更像慕斯。哇塞，姐妹们，今日份是吃了打饱的一天啊！哇塞，真的吃的太爽了，不是吧？天都给我吃亮了。